OK，上节课呢我们已经介绍了导数的概念，那么现在呢我们已经知道导数什么意思，而且我们现在会求了什么？会求1/3 立方它的导数是什么，对吧？是 x 平方。但是现在我如果给你换个函数，你还是不会的吧？比如说这个 d， 我们不妨是看一下 d sin x 比 dx， 就是 sin x 导数等于多少呢？这还不知道，或者是 d ax 方它的导数，这个也还是不知道。那么其实也不用担心，因为这些东西早就，我们当然也可以慢慢推导，但是这些东西就是早就已经被人总结好了。我们看一下下面这个表格，其实就明白了，对吧？你比如说，sin x 导数，用红笔来画吧。sin x 导数就是 cos x， 这是比较重要的。cos x 导数负的 sin x 这个符号，然后 tangent x 导数是这个 sec 方 x，sec x 我们知道是什么呀？是1比 cos x， 对吧？1比 cos x， 然后还有几个比较重要的，比如说 sin 负1，这是正弦函数的逆函数或者反函数，它的导数是1比上根号加1减 x 方，然后这个指数函数的导数，尤其是这个 e 的 x 方，它的导数还是它本身，对吧？没有发生任何变化。但这如果是 a 的 x 方的话，是它本身再乘以一个 a 的这个对数。OK， 然后 ln x 导数也很好记，就是1比 x 就可以了。当然这个里边还漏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是什么呀？d dx x 的 n 次方应该等于什么？应该等于 n 倍的 x n 减一。n 倍 x n 减一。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呀？常数，比如说 d dx c， 这个应该等于什么？这个应该我不告诉你，应该知道，因为这个上面这个分子上是什么呀？是 dc， 然后 c 是个常数，对吧？所以它其实不会跟着 x 发生变化，因此它就应该得零，它应该得零。所以说这些就是我们常用的一些导数的公式。那么有了这些公式呢，其实可以做很多事情了。当然这些公式推导呢，我们现在这里先不讲，我们下节课可能会，我们会尝试推导一些比较简单的，比如说 sin x 导数。OK，那么有了这些公式呢，我们就可以做很多事情了。比如说，我现在问你这个 sin x 和 cos x 相加的导数是什么，对吧？它比 dx 应该等于什么呀？我们说 sin x 加上 cos x 它的微小变化，是不是可以把它写成 sin x 的微小变化和 cos x 的微小变化加在一起，然后比上 dx 呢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分开，就是 d sin x 比 dx 加上 d cos x 比上 dx， 就可以变成什么呀？这个带上面的公式，带这个公式，对吧？就变成了 cos x。那么这个也是带上面的公式，带这个公式就变成了减去 sin x。OK， 我们就求出来了，对吧？所以说上面这个公式可以做很多事情。再比如哈，比如 d x 的3次方减去 x 的导数是什么，对吧？我们还是可以把它分成 dx 的3次方的导数减去 dx 的导数，对吧 ？x 的导数。那么这个我们根据这个公式，对吧？就相当于这个 n 的3啊，所以它的导数是3倍的 x 的平方，对吧？那么这个上下都是 dx 嘛，所以很自然就是1了，减1，对吧？但这个我们就可以做很多事情，但是有些函数的导数呢，你还是不会求。比如我现在问你这个 dx 乘以 sin x 比上 dx 等于多少？或者现在问你这个 d tangent 3次方 sin x 比上 dx 等于多少，对吧？这俩导数现在还是不会求，但是因为还需要一些其他公式，对吧？我们再看一下，还有几个重要公式。第一个呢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说两个函数 g 的导数，比如说 f 乘以 g， 这是两个函数的导数，就加个撇，对吧？等于什么呀？先对第一个函数求导，然后再乘以第二个函数，加上先对第一个函数原封不动，然后呢再对第二个函数求导，这么写。或者说我们换一种形式的话，可以把它写成 dfg 比上 dx 等于先对第一个函数求导 df 比 dx， 再乘以第二个函数，然后呢在第一个函数原封不动，然后再对第二个函数求导，然后相乘。OK， 这两种写法都可以，意思完全一样。那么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两个函数的商的导数，对吧 ？f 比 g 的导数，这应该等于什么 ？g 的平方 f 撇 g 减去 f 乘以 g 撇乘以 g 撇。OK， 那么
现在呢，就是我们还知道什么？我刚才实际上这个虽然不知道，但是我们已经用了这个规则，就是 f 加 g 的导数等于什么 ？f 的导数加上 g 的导数。因此呢，这个就是两个函数的和差，对吧？积商的导数，现在我们都会求了。所以呢，有了这个规则，实际上呢，我们就看一看这个，这个就好求了，对吧？我们说这个 x 乘以 sinx 它是两个函数积的导数，对吧？其实可以把它变成，先对第一个函数求导，再乘以第二个函数，然后呢，第一个函数原封不动，然后再乘以第二个函数的导数，对吧？其实用的就是这个公式了啊，不对，对应的是第一个公式了，对，这个公式，或者这个公式也一样。那么它等于什么呀？这个就是1了，对吧？那么剩下就是 sinx 了。这个呢，我们还是用上面这个公式，对吧？是 x 乘以 cos x， 对吧？所以它的导数就求出来了。那么下面这个呢，实际上我们现在也还是不会求。这个东西怎么求呢？我们发现什么？它不是 tangent x 三次方，它是 tangent 3x 的这个三次方，怎么办呢？我们用到的叫复合函数求导。复合函数求导就是，比如说它这个一个函数呢，它不单是 f(x) 或者是 g(x), 它是一个复合函数，就是我们先通过 f 把它变化成 f(x), 然后呢在外面再套一个 g， 把它变化成什么呀？再对整个这个 f(x) 进行 g 这个操作，就是 g f(x). 那么这种函数，你说这种函数它的导数怎么求呢？我们说 d g 括号 f(x) dx 应该怎么写呢？应该把它写成 d， 我们中间加一项这个 d f(x)， 然后呢，当你这下面除了这项，对吧？你分子上也还得加一项，跟它一样的 df(x) 变成 dx。OK， 所以说这个规则也特别简单。那么如果我们能用这个规则的话，其实可以很轻易的把它求出来。我们来看一看，我们在右边写一下，我说是 d tangent 3x 的三次方比上 dx， 对吧？把它分解成什么呀？我们中间加一项 d tangent 三次方 3x 比上什么？比上 d 3x， 然后呢，这边分母上有一个，对吧？分子上也得加一个，这样才能约掉，对吧？约掉，然后就是 dx。OK， 那么我们首先看一下它，对吧？看它，我们可以这样，我们可以把这个 3x 啊，把它换成一个三角形，这样你看会更明白。比如说 d tangent 三次方三角形，就是三角形的正弦的三次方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个还是变成三角形。那么我们就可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好像还不太对，这个还不够，那么我们其实可能要再加一项，比如说这样，我们写 d tangent 3x 的三次方，这加上什么呀？ d tangent 3x。 OK， 这加完之后呢，我们当然这个分母上有，对吧？分子上也还得有，就变成 tangent 3x。 然后这边呢要再加一项 d 3x， 这边呢也是 d 3x， 然后呢再比上 dx。 当然这一项和这一项可以约掉，对吧？这一项和这一项也可以约掉，所以和原来那个式子的值肯定是相等的。那么首先看一下它，我把这个 tangent 3x 把它写成一个三角形的话，那么这就是 d 三角形的三次方。然后呢，这边呢我把 3x 把它写成比如说五角星，那么就是 d tangent 五角星，对吧？这应该是 d 五角星。OK， 那么这边呢是 d 3x 比上 dx。 OK， 那么这个呢怎么算呢？这个我们就说，实际上你就把这个三角形看成一个未知数嘛，对吧？这个我们按照前面那个公式，按照这个公式的话，就相当于 n 得3，对吧？那是 d dx x 三次方应该等于什么呀？等于 n 是3，对吧？然后 x 的平方，也就是3倍的 x 的平方。那么这里应该就是什么呀？3倍的三角形的平方，对吧？
那再看第二项，第二项的话用到的是什么 ？tangent x 的导数，就是它，对吧？我们说 d tangent x 比上 dx 等于 sec 方 x， 把它抄到这边。我们说 d tangent x 比上 dx 等于 sec 方 x， 对吧？那么无非这里我们把 x 换成了五角星嘛，所以其实还是一样的，应该是 sec 方五角星，对吧？那么当然后边的就更简单了，这个3作为一个常数可以放在前面，也就是3倍的 dx 比上 dx，dx 上下可以约掉，所以它应该是3，所以最后呢就变成了9倍的三角形的平方乘以 sec 方五角星。那么三角形当我们知道是 tangent 3x 嘛，所以就把它写成9倍的 tangent 3x 的平方嘛，对吧？再换回来嘛，然后这个 sec 方五角星呢是 3x， 对吧？我们还把它换回来 3x。OK， 所以这个导数就求出来了。这就是这个复合函数求导的一个公式，就也非常简单，就是我们分子分母上同时加上一个东西嘛。加上一个东西之后，你比如说你把这个 tangent 3x 看成一个整体的话，那么就变成了这样一个形式 ：d 三角形的三次方比上 d 三角形嘛，对吧？这个就可以很方便的运用我们以前的公式。所以你要把这个原则，把中间的这些项如果填好的话，就可以把这个题变得特别简单。这个呢就是我们求导常用的一些公式，还有一些法则，比如说两个函数的和差积商啊，还有复合函数它怎么求导。